今天吃的好丰盛啊！对，介绍一下菜系，有鱿鱼，还炒了个茄子，还有虎皮辣椒，还有一片腊肉，先来2口霉豆腐，一看就好吃。对，咱们霉豆腐啊，升级款的来了。对，香辣味、麻辣味，还有混搭的啊，香辣麻辣混搭的。现在这个霉豆腐都是你们说的话100%就是熟的啊。直接吃，它都是精美包装的啊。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特别漂亮？每一块霉豆腐都是斗笠包装啊，品质特别好，是不是？非常漂亮啊。对。腊肉，这个霉豆腐口感真的特别棒啊，特别棒，软绵细嫩，入口即化的。香辣味的9块9一盒，麻辣味的11块9，混搭的就是10块09啊，可以混搭。对，这种包装真的很精美啊，而且里面的霉豆腐品质是特别高，对不对？天天下雨啊。对。这辣子好辣。这个刮的话就看得出来，这个霉豆腐很好，对吧？好吃，五花肉的香，香辣脆，木瓜丝。腊肉就要吃这种五花肉香一点啊。
太香了。所以17.9，6包还送200送6包酸豆角。热干面，这个热干面的话，外面是拌匀一点，裹满的麻酱特别香啊。黏糊糊的。我也吃一口。哇塞，这看起来好有食欲啊。对。它这个面条的话比较劲道，它是那种碱水面，口感更好啊。看。好吃。这热干面里面带料包的啊。对。放锅里煮几分钟，煮熟之后，把料包一拌就可以吃。对，武汉人民的早餐好像就是热干面啊。哎呀，好吃。好吃啊。哎呀，这热干面真的有食欲啊，馋人啊。价格也很划算。好吃啊！36.9到手是45根，来火山石烤肠选一个，来，他买1根的话是50克啊，肉肠，4种口味可选，好吃。黑胡椒的，还有那个藤椒原味跟蒜香的，这是黑胡椒的，好看。看。做烧烤、煮汤都好吃，对，炒菜啊都好吃。就平常什么馋了，用空气炸锅炸着吃。喜欢吃烤肠的去拍啊。划算，好吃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这个锅铲，有这个圆弧形的，有这个平铲子的。他们买回去的话都很满意，就是有人会拍错啊，一定要选，要这种圆弧形，这个就圆弧形，这个就平铲，对吧？有专门买了这个锅铲的，回来买了锅的都有啊，有需要的去拍，这个价格合适啊，用的话很好用。我们正常用的话都是用这个圆弧形的，你看这都已经用的烧过了啊，非常好用。